好，谢谢雅芳。我们接下来呢就要带您来关心，首先来看到这个杜苏芮台风正在影响我们的，现在呢是距离我们最近的时候，它的暴风圈已经涵盖到了嘉义以南的地区，还有台东。接下来呢，这个台风就会朝向北西的方向前进，所以呢，它会进入台湾海峡的南部，而接下来就会继续往福建的沿岸来靠近了。预计呢，在明天就会登陆福建。不过呢，在这段期间，对于各地的风雨也会有不同程度的影响，稍后我们都会详细的带您来看。不过呢，刚刚雅芳提到的这一个新的热带性低气压，可以看到呢，其实这个杜苏芮前脚还没走，在菲律宾东边的这个热带性低气压就已经生成了，到底会不会变成台风，甚至影响到我们呢？以目前它的这个行进的方向跟速度来看其实呢，最快在明天它可能会转成台风。那么气象厅也预测这个热带性低气压呢，可能是升格成轻台，会成为今年的第6号台风卡努。不过目前看起来，其实它距离我们还是非常的遥远，这个路径的不确定性因素是非常大的。只是呢，接下来要观察的就是在下周一开始，到了周一的时候呢，它会走到这个地方，所以呢，在这边的时候呢，未来它到底是朝着日本的琉球方向前进，还是呢有可能受到其他的变数影响，会往台湾来靠近一点点？对于台湾的影响程度是如何呢？我们下周一再来好好的关心。不过呢，接下来回过头来看到，其实从昨天开始这个杜苏芮的外围环流就替东半部带来了惊人的降雨。目前这个暴风圈涵盖到了南台湾跟东南部，加上呢台风是逆时针的环流带动之下，其实在迎风面的东半部地区呢，以及恒春半岛还有南部，风雨呢都是很明显的时候。现在呢，在这个高雄跟这个台南地区虽然说风雨还不是那么大，不过等到呢接下来这段期间入夜之后，台风的外围环流呢是逐渐从东南风转为偏南风，就会把水汽带进南部地区了。所以呢，接下来南部地区就是一个风雨观察的重点。好，我们带您看到目前台湾的中心位置，其实呢，它现在已经来到了鹅銮鼻的西南方，大约是呢200公里的海面上，强度还是维持在中台。在过去这段时间呢，它受到吕宋岛的地形的破坏呢，但是它的强度还是有维持在中台，可见呢，它还是有一定的威力在。不过最新的路径呢，是不是会稍微往北偏一点点，或者是速度上面，其实现在看起来也没有明显的加快。所以呢，今天晚上它还是会影响到我们，尤其是离岛地区，像是金门、澎湖，都逐渐的越来越靠近它的暴风圈的范围喽。所以现在陆上警报的区域就包括了花莲、台东、苗栗以南的地方，还有澎湖跟金门这些地方要特别的注意。另外呢，海上警戒的范围除了台湾的附近海域，还有巴士海峡、东沙岛海面这些地方呢，这个海面上面都不太平静。好，我们来看到，其实这2天环流呢带来的影响真的很大，尤其在屏东太武地区从昨天到目前为止，累积雨量已经来到了1279毫米，真的是非常惊人的雨势，全部都下在这个屏东的山区所以这几天真的要避免前往山区活动。另外呢，来看到第2名的花莲富里，其实呢这个地方从昨天开始一直都是雨量的前3名地区，也累积了不少的雨量，现在已经有700多毫米了。另外在台东的卑南，同时呢也有逼近700毫米的雨量，所以呢现在这个雨量的前10名都是在东部跟南部山区山区的朋友一定要特别的注意。好，我们来看到气象局现在是针对了10个县市也有发布了豪雨特报，特别要提醒的当然是刚刚提到的，包括了屏东、还有花莲跟台东了，都还是降雨的热区，会有超大豪雨的出现。另外呢，宜兰也会有大豪雨的出现，而另外在新北市呢，因为受到地形的屏障影响，但是还是有一些零星的降雨所以呢，在新北市的地方要防范的是豪雨。另外呢，这个基隆市跟台南也会有受到一些外围环流的雨势冲击所以呢，从今天的下午到晚上，随着台风中心移到台湾的西南侧海面，最后特别要注意的就是南部地区的降雨会接下来开始增加的。
好，我们来看到在风力的部分，今天上午呢，台风在我们的西南侧，主要是受到了外围环流的影响，东南部跟恒春半岛风势很强，甚至有出现10到11级的强阵风。不过呢，在接下来这段时间到了晚上的时候，台风又走到了西南部的海面，所以这个外围环流呢，风向有点改变，变成了偏南风。所以这个时候呢，南部地区要特别的注意，还有这个离岛的澎湖，接下来的风力跟雨势也都会逐渐的增强。好，我们带您看到，其实呢，整体上来说呢，这个台风影响到我们呢，除了宜兰、花莲、台东、恒春，目前知道都已经出现了强风豪雨，而接下来的关键就是在南部地区喽。今天下午的时候呢，南部的风雨会逐渐的增强，而今天晚上的时候，澎湖也会有一些风雨出现。以目前它现在的速度来看，其实在明天的上午，本岛才会逐渐的脱离这个台风的暴风圈范围，但是呢，它的速度也是一个关键，所以接下来我们都会持续的带您掌握台风的最新动态。Hello， 我是雷亚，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